那我本队马上到现场，是一艘加良轮的东风轮。那加良轮12人被附近渔船救起。那目前还有一艘东风轮在现场翻覆，人员12人，是3人失踪待救。那现场有大陆的南海救101号跟直升机，还有香港也派出定翼机在现场搜寻。那本队是澎湖舰，配合在现场搜救。